但是通常当下的人并不确定自己想要做什么，想要的是什么，所以建筑师的某种角色就是他可以更清楚的知道使用者，他要去帮使用者分析他需要做什么，并且为他做设计。那我想有这样子考量的建筑也是好建筑。那它其实是一个复杂的状况，是一个必须要被用的一个器物，可是又包含着有无用之用的成分，也就是艺术的成分。那所以要做好一个建筑，要考虑性，其实还有不少这些考虑的项目当中，常常是相互冲突的，所以要做好这件事情是最不容易的。那个刚说的好的标准。
个什么组，然后我们真的大数据啊，然后就是那个背景非常强烈，然后就是那个创作的那个阶段，我觉得真的很好。嗯，我觉得好声音真的是他进入这个领域之后，然后把那个事情推到极致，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事情。但是不管是其实你的相关专业。我觉得呢，我们当下时代人的需求。